们谈谈高志凯这个人。高志凯，谈谈高志凯啊，这个当年邓小平推荐出国的这么一个人，也不是说邓小平推荐嘛，就是说是赵家人嘛。高志凯是赵家人嘛，他这个你查一下他的年鉴好了，他的人生经历啊，高志凯这个人的人生经历，当时对不对？是这个，也是作为一个人嘛，二十多岁的时候，这个在中国念书，念完了。对不对？但是他那个时候能到美国去，并且没被杀死。高志凯为什么没被杀死的？也就是因为，就是这个，也是因为他是赵家的人吧，就是这么回事。因为他是赵家人，为什么我说赵家人呢？那个时候像他这样被国家公派挑到的人，不是说他真的有多少能力，他多聪明，而只是一个时代的机遇而已。因为那个时候。中国实在是作为即使是上海这江浙北京这些人地方的人，如果你活不下去，去政府想要出国想要去办张护照什么的，政府是可以不批给你的，所以你那些人一般人只想出去出不去，那一批的人到了海外去了，赚点，有些人打工赚美刀，然后甚至在海外开中餐馆，这就是老一代的华人的一般性的华人，就是没有读书的这些华人的经历。但是高志凯这样的人呢，他是被邓小平挑中的，也就是说是赵家人，享受国家的那些待遇，代表国家发出声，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发出声音，并且派到海外去的。可是他做了一些研究，他本人学术上面没有什么研究，现在在 BBC 上面就是说被 BBC 采访，然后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发出声音。那高志凯这样的人，他有什么资格发出声音呢？他发出了什么声音？他发出的声音就也是在欺骗着老百姓。在习近平念做终身制了以后，他不敢提出一些异议。他高志凯他的这个能力，他一靠着这张嘴皮子一年赚多少钱？而中国那些流水线上的人，中国那些家里面被强拆的人，那些被劳改的新疆人，他们挣多少钱？而高志凯刷刷嘴皮子，搞一些这个，拉一些叫什么，拉一些国际投行的生意，靠着自己的关系人脉赚一点赚的这个钱，给国家纳了多少税的？他的这个税收，他除了会胡说八道。这些有什么意义的？高志凯这样的人除了会胡说八道，学术上面解决什么问题？他算是代表中国共产党掩盖就是说平安崛和平崛起了吗？高志凯就能够代表中国人民发出声音来说明中国掩护中国崛起了吗？并没有，他仍然是在欺骗着中国人。他是在欺骗着中国人。高志凯不敢对中国共产党的独裁说不，对中国共产党的专制说不，对中国的教育说不。高志凯在美国的时候，他吃什么用什么，他没有花自己一分钱。他是美国人，他是美国耶鲁以及是他的那些大学在美国的那些机构养活着他，免费的吃的。而中国人民在这个田间耕作的农民，中国的工人在机场里面，在这个工厂里面工作的这个工人斩断了自己的手脚，工伤了，政府都没有赔偿，那样的劳工跟高志凯在这个高校这个机构里面，就是说这个吹吹牛逼，打打嘴炮，胡说八道一些，并且在这个公开舆论接受这些采访，赚着这些昧着良心的这个钱，为共产党这个就是说胡说八道，被掩盖着中国共产党的罪恶，这样的胡说八道，他这样的人能代表中国吗？他算是掩盖了中国崛起吗？中国共产党真正拥护，老百姓心中拥护中国共产党的大部分是被中国共产党在改革开放以后下岗的那一批工人，东北的那些工人，他们被欺骗了，他们心中还拥护着共产党，还会去上访，还希望是在一个法治的渠道里面解决这个问题，还希望是在一个法治的渠道解决自己的这个生存生活的这个问题，还给中国共产党的这些资本，国有资本去打工，
可是中国共产党的那些真正的中国共产党的官僚以及官僚的子女早就把那些贪污的钱转移到海外去了。高志凯这样的，他的这个子女在哪里？能把他的这个清单拉出来看一下吗？高志凯的子女，你的清单我们也拉一下呀，你公示一下自己的住房财产呀，就像李强的老婆的这个财产你公开了呀，你也公开出来给老百姓看一下呀，你的女儿子女现在在哪个，是不是也在美国呀，对不对？靠着自己的胡说八道胡吹海吹赚了多少钱呀，你掩盖，就高志凯你能代表中国吗？你只能代表赵家，